本届北美华语好声音大赛由北美国际建筑业总商会与北美艺术家协会联合主办，热点传媒作为承办方，全面负责赛事在温哥华赛区的落地与执行。赛事面向全年龄段华语音乐爱好者开放，不限曲风，不限唱法，致力于打造覆盖北美的华语音乐展示平台。今年我们和北美艺术家协会联合主办北美2省3市好声音，为了丰富建筑人的生活，他们为我们打造了美丽的家园，用音乐、用歌声的纽带传递社会的美好。这次活动是我们2个协会首次跨界合作，可以看出呢，这建筑界也是有很多爱好音乐和艺术的朋友的。那我们艺术界人士呢，爱好音乐的朋友呢，也非常希望能够得到建筑业朋友的大力支持。发布会上，承办方介绍，温哥华赛区海选将于12月21日举行，决赛将于12月27日下午1点，均在列治文同一场地进行。决赛将评选出 BC 省前3甲，2026年将于 AB 省卡尔加里和埃德蒙顿分赛区前3甲同场竞技，最后评选出北美华语好声音的前3名。希望通过音乐呢作为桥梁，把我们呢和其他多元文化的社区连接起来，然后同时呢也能传播我们引以为傲的艺术和文化吧。本次大赛也请上了温哥华本地资深的音乐人担任评委，持续扩大赛事影响力，推动北美华语音乐交流走向更高规格与更广范围。在大温地区，所有爱唱歌的人全部都互动起来，然后可以参与到这样的一个热热闹闹的大活动里。然后我希望听到更棒、更美、更具影响力的声音。北美华语好声音，马到成功。凤凰卫视曹思思、刘学军温哥华报道。